说实在话就以风雨客观调查出来的数字是应该要放下了。但是我在想，因为我们现在连续假期特别多尤其这个礼拜又碰到补假，所以他们在思考的时候就会有一点政治判断。那当然是好是坏，大家可能不同的观点。不过我希望就是说就事论事，要不然就不要这么规定啊，这么规定了，就不要怕说所谓的企业界反弹呐。那辉达我还是认为说，关键在蒋市长的手上，所以我希望那个蒋市长能够放手去做，只要为我们整个台湾好那该惩处的比方说像这个星光，他这样子，我们等他等这么久，他竟然还是用这样子的态度这个我们台湾话讲，星光这种做法，这个叫做这当人家最不耻的啦，这叫做善不多边，你知道，就是恶劣到极点。那个名曲啊，就是没出息这个名曲，已经红到就是日本、韩国，然后连非洲黑人都唱。那你觉得还是王义川讲的统战？不是那个我们民主的国家嘛，那王义川委员当然可以有他的看法那这个我是尊重，我绝对不批评他也但是就是其实这《史记》有一句话，然后桃李不言，下至城西所以这可能是这首歌曲会受欢迎的原因吧。是你自己觉得说这2天的风雨，我觉得说要适合放这个台风假。其实说实在话就以风雨客观调查出来的数字是应该要放下了。但是我在想，因为我们现在连续假期特别多尤其这个礼拜又碰到补假，所以他们在思考的时候就会有一点政治判断。那当然是好是坏，大家可能不同的观点。不过我希望就是说就事论事，要不然就不要这么规定啊，这么规定了就不要怕说所谓的企业界反弹呐，或者什么我们生产力是不是受阻啦，生产力下降，我觉得不考虑这个事情啦就是该怎么判断就怎么判断，因为数字确实达到了，而且我们看得到，像阳明山那个风雨确实是很强，这都是事实但是因为毕竟我们是首都，台北市是首都，所以市长他当然他必须要有更高格局的看法，所以我希望说他做出决定之后，是不是可以比较妥善一点，就是说应该向我们全体市民再说明更清楚一点比方说他有其他的看法，他认为说可能是分不同地区，只是山上风雨强那我们市区内比较没有风雨，那这个应该是可以讲得更清楚妥善一点。不过这个蒋市长是最近他因为都在忙很多市政啊，现在议会也开议嘛，在质询，所以他当然要忙那些事，尤其是辉达的事情那辉达我还是认为说关键在蒋市长的手上，那么我想他应该会交出一个好的成绩给全体市民有一个交代，给我们全体台湾人一个交代。因为辉达等于是我们台湾的第2座护国神山那如果说这么做对辉达特殊，对 NVIDIA 有图利的话，图利 NVIDIA 等于图利台积电，等于图利全体台湾人民这个是大家都会接受的事情，所以我希望那个蒋市长能够放手去做，只要为我们整个台湾好那该惩处的比方说像这个星光，他这样子，我们等他等这么久，他竟然还是用这样子的态度这个我们台湾话讲，星光这种做法，这个叫做这当人家最不耻的啦，这叫做善不多边，你知道，就是恶劣到极点。
他前几天竟然他们总经理还呼吁我们所有国人说啊，我又不是要拿我们台湾国人的好处哦，跟国人无关，他是要跟辉达去谈条件，直接去签约。天哪！那你要我怎样？要我们全体台湾人帮你背书，去向辉达献八多边吗？我们台湾人是这么诚恳、忠厚、老实、勤劳，怎么会出你这样子的星光呢？我觉得这样可恶到极点，所以我还是呼吁蒋市长要拿出魄力哦，该怎么样就怎么样。那我们全体市民、全体国人都会做蒋万安市长你的后盾。那个名曲啊，就是没出息这个名曲，已经红到就是日本、韩国，然后连非洲黑人都唱。那你觉得还是王义川讲的统战？哦不是那个我们民主的国家嘛，那王义川委员当然可以有他的看法哦。那这个我是尊重，我绝对不批评他哦，也但是就是其实这《史记》有一句话，然后桃李不言，下至城西。哦，所以这可能是这首歌曲会受欢迎的原因吧。好，谢谢。那还有就是因为这个郑丽文他当选国民党主席嘛，那但是他就抱怨说赖总统只有送一盆花，没有复电给他。这赖总统国事如麻啦。那我们国内有这么多政党嘛，那不一定说每个政党赖总统都会去顾到那么仔细哦，所以我觉得心意到了就好，有送花等于代表一切的啊，代表说我们对在野党的祝福哦。那这怎么讲都我是希望郑丽文主席好好把握这个时候去做他该做的事，这些小枝小节不要谈呐、为什么？哪有说收礼的人你在嫌说啊你送的礼不够？怎么可以这样子？哦，那个心意最重要嘛。那一张卡片也是心意啊，更何况说是一盆花，这已经是很具体的哦。赖总统身为执政党主席，他已经展现最大的诚意跟善意，所以我觉得那盆花就代表了一切。那我希望，国民党新任的。在那个郑丽文主席他能够雍容大度，不要在这个小枝小节上面来争论计较，我觉得这个很不好哦，这样很不好。担心这个蓝白他们要谈联合政党的政策，然后要下架民进党。对啊，他们当然可以有他们的看法、他们的口号嘛，但是我觉得不是说嘴巴讲怎么讲就会怎么样就实现了，不是这样嘛？哦，那人民都有眼睛在看，我们执政党那虽然最近满意度不高，但是执政党还是坚持在做对的事，当然也会有做错的，哦，那这些执政党有都检讨改进中，所以他们当然可以讲他们的啦。哦，他们去这个我也是希望说，我们执政党我们只做事，我们也不去回应这一些大家狠话讲来讲去不必要嘛。哦，那我们也可以说我们要一统江湖，那消灭所有在野党不对嘛？哦，这不是这个样子，所以他们说。那我们大家听听就好，哦。谢谢委员。